白雪皑皑的市集，红灯笼高挂，在寒风中摇曳。动物们穿梭在摊位间，叫卖声、嬉笑声交织，热闹非凡。一只圆滚滚的海豹，身着制服，憨态可掬地站在市集入口。欢迎光临！海豹热情地招呼着每一位来客，声音在雪地里回荡。冬天很冷，但市集超热闹。企鹅主厨灵巧地捏制饭团，新鲜的比目鱼在他手中焕发光泽。比目鱼握寿司、鲑鱼烧，诱人的香气在寒冷的空气中弥漫开来，引人垂涎。这是极地限定，吃了会想跳进雪地的味道。企鹅主厨热情地推销着他的招牌寿司，水獭好奇地咬下一口，瞬间一股极地的清爽感涌上心头，他兴奋地跳进了雪堆里。阳光洒落，阿勇热情地展示着冬季草莓，鲜红欲滴，引人注目。冰温室莴苣翠绿欲滴，香草盆栽散发着诱人的气息，这些都是雪地下的温暖长出来的哦。女孩笑容灿烂，向顾客们介绍着。阿勇偷偷摘了一颗草莓塞进嘴里，却被大家抓个正着，引来一片欢笑。阳光倾泻，海鲜摊位人声鼎沸，空气中弥漫着浓烈的海腥味。帝王蟹张牙舞爪，大鲑鱼灵光闪烁，阿拉斯加黑鳕鱼肥美诱人，冰透明鱼晶莹剔透。海豹与水獭默契配合，吸引着络绎不绝的游客驻足围观。游客们兴奋地交谈着，挑选着来自深海的馈赠。买鱼送我一个翻滚表演，水獭俏皮地叫喊着，引来一片欢笑。海鲜的鲜美与动物的灵动，共同谱写着一曲生动的海边交响。